11月18日是章泽天26岁的生日，他在 IG 晒出了两张照片，并在配文中感慨写道 ：“Best birthday gift ever， 女儿画的我们俩，根据原画做成的项链，可以每天戴在心上。今天收到老朋友们发来的信，才意识到2009到2019整整10年了。命运的转折让你们认识我，也让我走到今天，感恩一切遇见。”章泽天在文中提到了女儿、朋友对自己的祝福，却对老公刘强东只字不提。也不知道刘强东在今日是否有为他准备礼物呢？章泽天晒出女儿的画制作的项链，项链中有头发的大头笑脸应该是他，而旁边的小头笑脸当然就是可爱的女儿了。仔细看，两人还紧紧牵着对方的手，看起来特别温馨，让人感动。除了秀出女儿的生日礼物，章泽天还晒出了一张穿着黑色西服配长纱裙的近照，照片中的她笑容灿烂无比，看起来活得淡然又满足。